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虽然是冬天了，已经12月17日了。哎，那边有个黑白的相间的小花猫，在静悄悄地游弋着，到各家的游弋。我们来看这个花，故作才刚刚的开，刚刚的开放。然后，大家都去上班去了。然后这个小花猫就出来找自己那个巡视自己的领地了，到各个地方去巡视。阳光还是很明媚，阳光很美好，很明媚在这儿。然后这个有的住户家种的有这种橘子，有这种黄色的柑橘，住的。然后有大树，有大树就是说明这一家已经生活很多年了。这种比较简单的、简易的生活，比较简洁。然后工作就是工作，生活就是生活，然后可以这样的悠闲啊。这个树上是有各种的颜色啊。有这种渐变啊，各种红的、黄的这种渐变，绿的里面是有点嫩绿的颜色。远方就是雪山了，昨天下雨，星期二下雨，所以山上的温度还是比较低，所以就是有了雪。有了白铜山那种感觉。感谢您的订阅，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您的点赞和评论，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。谢谢您的收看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阳光明媚啊，享受着加州的阳光，就是有这种简单的幸福，我们能够把握住，就可以拥有它。